或者我换个问法哦，你有吃过早餐吧？早餐店现在吃早餐加一颗鸡蛋多少钱？加5块哦，15块，可能有些地方更贵哦。以前多少？以前10块哦。那我小时候我记得加蛋一颗5块，然后或是看老板心情，他就加给你了这样哦。对啊，那你看哦，现在蛋价变低了哪一个之前涨过蛋价的加鸡蛋15块，他会把它改回来改成5块10块就没有。之前不是说缺蛋所以才会涨价现在蛋价降了呢。不缺蛋了，那为什么不把钱调回来？这个就是这样啊，上去都很容易然后要下来超级困难，房价也是同样道理。你就去问早餐店老板，他会怎么跟你讲？他说现在那个瓦斯啊、水电啊都在涨价，原物料也在涨啊，安诺都安诺所以没有办法降价不就一样道理房子涨价就是涨了，它很难去做降价的动作。就算它真的降价全市场都在降价，换你不敢买，你买一个正在降价的东西干嘛电梯3房到底有多关键？首购夫妻选房，避免踩地雷的3大心法。先说结论买第一间房子掌握以下的原则：第一，找社区大楼的电梯3房；第二，地段最重要，要能够贷款80%；第三，买贵一点也没关系这样你买了以后后悔的几率非常的小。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次影片聊了为什么夫妻一定要买房，如果你还没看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来跟你讨论夫妻的第一间房子该怎么挑。那我们要先讲这个第一间房子指的是你自己自住的房子。如果你已经有了自住的房子，然后要看的是投资自产的房子要怎么买的话，我们下一集会讨论今天先搞定这个自住，你只要先记得买第一间房子的时候挂其中一个人的名字就好了，不要搞什么共同持有原因我下一集会解释。好，首先自住的房子，我会建议你买电梯3房，那最好是选社区大楼的电梯3房。华夏先不要社区也最好选200户上下的社区，这样反正就超过100啊。我知道200户以上的社区要认真找，其实还不太好找那大概120到200之间的也可以啦反正要超过100户。会这样选的原因是，通常这样住起来的环境最舒服。电梯当然不用讲关键是户数。如果社区的户数过少，那光是反正你管理费很贵，然后你的那个警卫可能不是24小时这样。像我之前有个朋友，他就是买小社区的预售，一开始都没事，然后预售交屋前几年1、2、3年大概都什么警卫啦、管委会那都建商的人。然后等建商撤走以后，换住户自己真实去管理，问题就来了，就有人在那边喊管理费太贵了。他们那个小预售社区新房子，结果管理费1坪跑到140块，就真的很贵。那还问说那个警卫能不能改成那个白班就好那晚上就没人就不用付嘛，那大家管理费要降下来那就变成怎样？像现在天气那么冷他叫了外卖是要自己下来拿来等的呢，不是说什么一个外卖桌放着然后自己有空的时候再下来这样。因为那个外卖员进不来，他进去这个大门都要有社区的磁卡然后外卖桌也不愿意放在外面，可能野狗啊或者什么人家不小心拿走之类的那就要下来开门自己去拿那个外卖，结果就硬生生的把电梯大楼住得很像公寓这样。那社区太大也不好社区大起来那个管理费累积起来会很多钱啊，那就会出现很多有心人士想要去吃这个管理费，这很多嘛，什么选主委，然后卷款管理费什么有的没的。那我看到比较正常的通常是怎样？通常是说他什么社区大大小小要修，都是叫他亲戚朋友然后那个钱就开高一点然后有点回扣，大概比较和平的方式是这样。我还听说一个变化球，就是说有保险啊保险就自己去选那个社区主委，选好主委之后，他就一直去塞狼，一直去说，反正我们管委会的这个钱也不能动，谁动都不对嘛。然后就放银行活存这样，然后利息很少那不如去买一个金融商品，一个保险产品然后要买一个就他自己的业绩，他来做业绩，这种情况都还叫好的至少那个钱没有去整批就被人家拐走这样。我以前有一间房子，然后就是发生了什么管委会卷款这件事情然后搞得后面有一些修缮要做，通通都不能做，因为没有钱蛮麻烦的
发生一次就够了，一次就很饱了这样。那再来我会建议先挑地段，再挑喜欢。那当我们掌握基本原则以后，接下来就是你要怎么选择，你要住哪嘛。我的建议是先挑地段，再挑你喜欢。对，我知道你会不太好接受那如果你反过来选的话，很容易会选不出来，会出状况。例如说，你选了一个地方，你觉得附近环境不错，房型也很好，但它地段不好，结果你搞了你首购呢，你只能贷款60%见价见不到，那你要不要买我跟你说，最好不要，因为这间房子你现在买都只能贷60%，你下一手来贷也差不多是60%，你会很难卖啊。除非出现了什么改变格局的事情，什么重大建设，百货宣布要盖你家旁边，但这个你会挑，你就不会问这个问题。所以今天你来贷，你都只能贷款60%的时候，或许你咬咬牙你缴得出来，可是你真的会很难卖，因为你的买方买你这里只能贷款60%，买其他地方可以贷款8%，它就过去了就这样。所以我会建议你先选择地段，然后看那个地段上有哪几间房子是属于你不满意可接受你不要想说挑的尽善尽美啦，人人都想要豪宅嘛，对啊，那你就一个不满意不完美可接受，这样就好了。最后你要知道，买贵一点真的没有关系那我未看先猜，你根据我的建议，这样看一轮下来，你心里一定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靠，怎么现在房子这么贵？我去查实登那上一手屋主买的时候才多少钱？那我现在要买下去，我是全社区实价登录最高价，我就是一个我不买就算了，我一买我就盘子这样那我跟你说，你的判断是正确的，谁叫你当初没买，你当初没有上车所以你现在当然无法取得多年前的价格。那你说房价会不会掉下去掉下去，以前的价格让你买那我就问了，如果它今天下跌，你还要不要买？你还敢不敢买？一只股票在涨的时候大家都在抢，一只股票正在崩的时候谁要去接或者我换个问法你有吃过早餐吧早餐店现在吃早餐加一颗鸡蛋多少钱？15块15块，可能有些地方更贵以前多少？以前10块那我小时候我记得加蛋一颗5块，然后或是看老板心情，他就加给你了这样对啊，那你看现在蛋价变低了哪一个之前涨过蛋价的加鸡蛋15块，他要把它改回来改成5块10块就没有。之前不是说缺蛋所以才会涨价现在蛋价降了呢不缺蛋了，那为什么不把钱调回来？这个就是这样上去都很容易然后要下来超级困难，房价也是同样道理。你就去问早餐店老板，他会怎么跟你讲？他说现在那个瓦斯啊、水电啊都在涨价，原物料也在涨安诺都安诺所以没有办法降价不就一样道理房子涨价就是涨了，它很难去做降价的动作。就算它真的降价全市场都在降价，换你不敢买，你买一个正在降价的东西干嘛对不对？这就像你去吃早餐然后你看到这间早餐店前加蛋免费，大家都要加15块这间加蛋免费，它能不能吸引得到人？有但是你说不定你不敢吃你就怀疑说我靠，那这个早餐店的蛋是为什么？是什么东西怎么那个看起来人家蛋白白净净，然后看起来黑黑脏脏的所以如果你看了一圈，有哪间房子卖的特别便宜，你才应该要小心。现在这种环境，还有一个超便宜房子出来，不用8成9成5都是有问题的嘛。它要么就有故事的房子俗称事故屋要么就法拍之类有的没的。所以你买贵一点，贵就让它贵了你就认了，因为之后你一样是可以卖贵一点你买现在实价登录全社区最贵又怎么样？你未来再卖也是差不多这样当你今天用这个角度，你去看自住的房子，你就比较容易接受，也会比较容易上车。那上车以后，至少你就怎样？你就有一个安身立命之所。你也可以开始考量说，投资自产用的房子了对这几件事情先讲，不然怕忘记。就现在不是房地产吹冷风嘛这已经是事实了。那我自己的观察是这样跟你分享一下。先说台北台北市、新北市。那台北目前依然持续在成交那成交的行情没有特别的高，也没有特别的低，就行情这样。只是说现在的买方分布已经变成说 50% 是自住换屋那 50% 是财富传承，投资客几乎都离开台北了。那我想这个也不赖嘛，就没有投资客在那边恶性炒作那前面讲到那个 50% 自住换屋，自住换屋很重要的考量就是小朋友的学区所以蛋黄依然非常坚挺那 50% 的财富传承那财富传承讲的就是
就天龙人嘛，有钱的天龙人，那通常都是怎样？长辈就是看生几个小孩，然后每个小孩一人帮他们买一间这样，要给小孩的这种属性，所以他那个也没有要投资，也没有要炒作啦，就是保值就好财富传承那你有钱，你要放在全台湾最顶尖的房地产市场来自住换屋或是财富传承都可以只是说现在成交在4500万以上已经是目前的常态我居然还有观众去买超过1亿的大安区房子，然后他们说我台北前辈的团队服务是非常的顶级他们的家族很满意这样。对，所以你要看那些财富传承用的房子或者好学区的房子你就加我前辈的 LINE 小老鼠拜台北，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加了你就看到他的大头贴那个是助理在顾的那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这些房子给你参考。OK 那讲完台北讲高雄高雄的情况是也一样市场降温那之前的乱买乱出价族群就不见了，我认为这样很好，因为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专心瞄准重大建设，就比较不会有那外行乱出高价的乱，你知道。那自从我拍了会员影片我会员影片不是都会拍重大建设吗？那陆陆续续我拍了高雄的重大建设有楠梓台积电到凹子底3大开发案，富邦凹子底 BOT 案，到71期4地重划，新高雄火车站，到亚洲新湾区你们观众很奇怪我拍一个重大建设，你们就跟着买一个重大建设附近。高雄我是很有信心没想到说这个观众好像比我还有信心买的比我还贵，买的比我还多真是蛮夸张那看好高雄，你瞄准重大建设，就找我推荐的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那在高雄你要卖还是要买那你就给他们一条龙就好了，就跟我一样，我过去10几年都是他们处理的，这是真的那我付的中介费这样子加起来早就超过7位数，那你看我还是愿意推荐他们就是真的很没问题嘛很专业很 OK。 他们的 LINE 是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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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老鼠5个 go 那他们有答应我说会 po 在这支 LINE 的房子是都会挑过就是专门给买房阿元的观众，那这些房子都怎样，都适合自产，也都在重大建设旁边，你可以加那个 LINE 来看看高雄没有台北那么贵祝你自产顺利，来高雄玩得开心，赞赞。讲故事，那我们就来聊一下中产夫妻买第一间自住房子的心路历程如果你觉得这个故事似曾相识那就纯属巧合。那这次我们来讲阿华跟阿尼的故事。我叫阿华跟阿尼已经结婚2年了，一直都在租房子。那现在总算存到一点头期款，想要买人生中的第一间房子。那其实我跟阿尼的想法还蛮一致的，就一定要挑电梯大楼然后社区稍微大一点，然后至少要有3房，因为之后可能会生小孩。那最重要的是地段要好毕竟住得舒服然后比什么都重要，要方便了。那当然贷款也要有80%，那价钱贵一点就贵一点那毕竟这个是好地段的社区那大家都会愿意花钱去买的，好不容易有人要卖，那自然他就会卖得贵一点。可是，一开始我老妈就觉得说，年轻人就不要花那么多钱去买房子。她在电话里面一直念我说，房子买太贵，压力会很大你就先买小，然后将来再换。那我也知道老妈的担心，她怕我们之后压力很大，那么还贷款，然后把爸妈一起拖下来一起还贷款这样。可是我跟阿尼都觉得如果买得太远或是太旧，你住起来就不方便不说，那你将来要换房子还要折腾一遍。再加上这个爸妈年纪也大了，你想说离他们近一点嘛那省得说距离很远，搞得说照顾怎样都不及时。那后来我们就跟中介开始约看房子，第一天我们就看了3间，2间都是那个精装潢，装潢的很漂亮，可惜都比较在蛋白的地区边陲的地区，开车到公司都要老半天。那第3间位置刚刚好，附近就有市场跟公园，学区也不差，整个社区还算没有什么问题，看起来就干干净净，有人维护这样。那当时我跟阿尼看完就直呼哇，这个很不错，很完美结果一问价钱，就直接比我们预估的高了一截。那一晚我躺在床上一直翻来覆去，脑子里一直算来算去，想着是不是我把头期款设定的太低了，我应该要再提高一点才能够去拿到这间房子。可是又怕阿尼会觉得说房价太高，压力很大。
隔天我忍不住就跟阿尼坦白说，我知道你也很喜欢那个社区，可是价格你也知道哦，即使是贷款8成，我们的头期款准备的钱都还要再加嘛，之后还有装潢啊、家具啊、家电，压力会不会太大？我原本想说他会犹豫，结果他很坚定的回答说，没有，就是那一间哦，我就想要住在那一间，离公司近，环境又很好，我宁愿生活费精打细算一点，也不要说每天这样上班下班加起来2个小时在路上通勤。那这句话听起来很有道理。那我也开始思考说，如果为了省钱，反而牺牲掉我们最想要的生活品质，将来一定也会后悔。当然，家里还是传来一些杂音，像我大姐就说，房子买贵一点，贷款的利息会多很多你们小两口要想清楚啊。不过我想，只要月缴金额我们真的有办法负担，地段好，环境好，长期来看也是一种增值的保障。加上我跟阿尼以后都是要在那里扎根的我们公司上班都在这附近，小孩上学学区然后接老人家来家里照顾来住都很方便。想到这里，好，那我就心里暗自做下决定。后来我又去跟中介谈了2、3次，过程真的跟大八连档一样。先是谈价钱，谈到心很累那中介也在帮我们想办法，找银行协助评估这个贷款成数，最后总算敲定银行可以给8成的贷款。但头期款就差不多我们这几年积蓄全部都要拿去付这个头期款，一想到存款就要被清空，心里当然是有一点苦涩这样。但一想到那我们就即将要迎接一个新的生活，住在舒服又便利的地段，就觉得还可以了，还值得。签约那天，我跟阿尼走进那个小房间的时候，2个人都很紧张，心跳都加速了。我偷偷瞄了他一眼，他看起来既兴奋又忐忑，但有对我露出微笑，好像在说：“那就准备迎接未来的日子吧，辛苦一点就辛苦，我们就要有自己的家了。”最后交屋，当我们拿到房子的钥匙的时候，那种踏实感跟成就感，真的是以前租屋的时候怎样都享受不到的。虽然未来30年的房贷压力确实不小，但我想那就认真工作吧，尽量节省一点，把家里经营的温暖幸福比较重要。毕竟买房人生大事，咬咬牙换到更好的生活品质，这个牙咬下去就值得。现在回头看，我觉得这笔投资资产是值得的终于能在下班后不用再通勤1个小时回家，也不用担心上下楼没有电梯，大包小包拎到脚酸，那也不用那边赶垃圾车。每次一想到我跟阿尼真的拥有一个自己的家那就觉得这些辛苦是辛苦，不过还算值得。这就是我阿华跟阿尼2个新手房奴中产阶级的真实故事。